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，法西斯分子残酷地利用人体进行疯狂的细菌实验活动，为其罪恶的战争目的服务。而今天，21世纪，有人却为了经济掠夺，不惜杀戮儿童，剥夺他人生命，用人体器官进行所谓的生物研究。这是对社会文明的严重挑衅，对人类尊严的公然亵渎。怎么关门了？门上还有一张招租启事。倒闭了，这么巧。那个发廊偏偏在这个时候关闭了，我觉得肯定有问题。我也是这么想的。一定要找到这两个发廊女。小凡、小敏，这件事情就交给你们去办了。是。是。小敏啊，行动组和档案组的工作有什么不同啊？你干嘛闷闷不乐嘛？你放心，只要有我在啊，你就不会有什么闪失。你说这江城叫阿青的发廊女怎么这么多呀？但愿这次这家能找对。当刑警要有耐心，咱们不过才找了8家发廊，你就不耐烦了？你这是什么态度？你还要让我陪你找几间啊？大约还有15家吧。快点快点吧，早办完了早办事。是这家吗？应该没错。今日洗头啊？不，我们是警察，请问这里有没有个叫阿青的？有啊。他叫什么名字？他是新来的，我不清楚。人呢？在里面，我去给你叫。阿青啊，有人找你。他不在，还没有上班。怎么会不在呢？你刚才不说在的吗？对不起，是我弄错了。怎么会呢？我去看看。哎，咱们去吃饭，吃完饭再聊。走吧。哎，你拉我干什么呀？
跟我来。明明在里面，我们干嘛不去找他呀？你松开他。我就是想出来躲一躲。我们有什么好躲的？他现在不想见到我们，等他一会儿出来的时候，咱们再上去躲他，好不好？来，咸的还是甜的？咸的。阿青，你躲什么呀？我没做亏心事儿，你躲我们干嘛？嗨，上次那个地方你们才去了两天，以后就倒闭了。今天你们又来这儿，要是再倒闭了，那我可怎么办？你别怕，我们不是来抓你的，我们是想问你点事儿。问什么事儿？你之前工作的那家发廊是怎么倒闭的？嗨，说起来还火呢。上礼拜六我去上班，他突然就停业了，那徐燕还欠我工资呢。那他倒闭之前是毫无先兆的了。是啊，其实那个地方生意不错的，我怎么也想不通为什么徐燕就突然不做了。你说这个徐燕偏偏在这个节骨眼上失踪了。我们的工作是调查分析的事儿啊，就交给李玉东队长好了。虽说玉东是队长，分析的事归他管，可是如果我们能帮他分担一点的话，他会轻松很多的。我自己的事儿已经够烦的了，我哪有空去管别人的事儿。你这个人就是这样，有的时候可自私了。小敏，你还不了解我吗？我本来对警务工作就没什么兴趣，我干嘛还要给别人留神呢？况且还是李玉东的事儿，我爸的事儿我还不够头大。哎，张伯伯现在怎么样了？出院了。那你跟他的关系有没有好转？不知道。不知道？我觉得你应该好好找个机会跟他聊一聊。说的容易，我爸很固执，你不是没见过。哎，连找个机会都很难。不是没有机会，我看你啊是根本就没用心想，而且自己也不主动。哎，你听不听我的？那你回家啊做顿丰盛的晚饭哄他开心，在饭桌上找个合适的机会好好的跟他聊一聊啊。灵吗？灵不灵你不试一下怎么知道呢？妈，你为什么把我请到这儿来吃海鲜呢？爸，我知道你是最喜欢。穷凶极恶，你得跟他玩命。嗯，我印象最深的一次是，我奉命去捉拿一个罪犯，没想到那罪犯居然提着机关枪挂着手榴弹跟我对抗啊、这哪叫捉拿，整个一个是在打仗啊。那抓到没有？当然抓住了，不过这一次可是我公安生涯中最艰巨最艰险的一次。虽然我完成任务，可是我也挂彩了。你知道咱们干公安这一行的
不怕死，敢打敢拼，这是最起码的。关键是要用心二字，你得把心思用在怎么打、怎么拼上。你刚才说的很对啊，凡事都要用心。爸，你真棒，我都佩服的你五体投地了。爸，你也在公安里面好好干，我相信你一定比我干得好，你的故事一定比我多。将来啊，你把这个故事啊，一个个讲给我那个未来的小孙子听啊。爸，我没你这份劲儿。哎，胡说，虎父无犬子吧？你有，你只是还没开窍。我相信你一定能够成为公安队伍里一名英雄。哎呀，这里风沙太大了，回去飞起个头不行啊。是啊，天气这么热，还要到这个鬼地方找那个天杀的张武桐，真要命。嗯，哎，我的照片呢？怎么了？哎呀，丢了？这，哎。哎，小朋友，哎，住手！哎，别撕！哎呦，小朋友听话！哎，你干嘛撕我照片？他是坏蛋，他欺负我姐姐。嗯，你见过这个人？哦，小朋友，你不要害怕，叔叔是警察，专门抓坏蛋啊。嗯，他想欺负我姐姐，他是坏人。你知道他在哪儿吗？知道啊。嘿，哈。喂，刑警大队。你说什么？好，我们马上到。嗯。哎，找到张武桐了，出发。跟激情命案有关，我们现在逮捕你。我不是张武桐，你们认错人了。我不是张武桐。我都跟踪你好几天了，还会认错人？带走。是，走。他们去医院，你们去拘捕凶手，快去！好的，跟我来。开车去。哎，南瓜。Thank you.
那你给小夏打电话呀。哦。喂。这样子，南瓜会吉人天相的呀！骗我，脑袋中枪还得了？小米，南瓜要有三长两短，我也不想活了。小霞，你要相信医生，医生会想办法抢救他的。再说，南瓜也不希望你这么伤心的，你要坚强一点啊！我从来没想过能够发生这种事情，我真的不能没有他呀，小米，我到底该怎么办呢？我到底该怎么办呢？小霞，你不要这样子了，南瓜会没事的啊，你听话，来坐一会儿。送往医院的途中就已经死亡了。怎么会弄成这样？我也不知道。你说凶手怎么能会知道张武桐就在矿石心附近呢？而且他根本就是因为我们的行动，他在伺机杀死张武桐的。你怎么想？啊？我不知道。有可能。咱们里面有内奸，或者说凶手早就是察觉出张武桐就在矿石区附近，可能性太多了，我是猜不出来。李东，这件事儿可能会严重影响我们的士气，然后做好其他队的开导工作。嗯，我明白。南瓜怎么样？脱险了吗？正在抢。哦，对了，现场怎么样？肯定是职业杀手所为，手法干净利落，现场没有发现任何线索。已经派人封锁现场，继续调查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怎么样？病人头部中弹，子弹已经取出来了。虽然没有伤到大脑的动脉，但是脑部有些神经严重受损。虽然保住性命了，但是情况不容乐观。小明，医生。求求你，一定要把他救活呀！我们会尽力的。你们先回去吧，有什么情况我会通知你们的。好，谢谢你。不用谢，失陪了。哎，大家不要气馁，别忘了，凶手现在还逍遥法外，我们不要自己先乱了阵脚。这样吧，一东，让大家先回去。好的。局长，我不走，我要留下来陪南瓜。就你一个人？这样吧，我留下来陪小霞。小米、小霞留下，其他人跟我回去。咱们还有很多工作要做的。小霞和南瓜有什么情况，马上打电话通知我。嗯，你放心吧。辛苦你了。不辛苦。强哥，啊，你看我们，
老头，这是你应得的。强哥，多谢了啊。老虎，这次行动你也付出了很多，这3万给你了。谢谢强哥。来，强哥，我敬你一杯。来。强哥啊，为了办好这次事情，我特意花了2万块钱买了一把带激光瞄准器的那副枪，所以目的达到目的比什么都重要。这2万算我加给你的。强哥，够意思。强哥，多谢了啊。不过我认为啊，行动中所用的工具一定要彻底的销毁，免留后患，明白吗？强哥，我当然明白了。嗯，我已经把来福枪、激光瞄准器，甚至虚药，都给处理掉了。哦，阿涛，动作可真快啊！我这稍不留神，你就能跑到我前面去、啊。我当然要跑到你前面去了，要不然我这个开路先锋怎么给你开路啊？好，阿涛，今后有你在前面替我开路，我今后的路一定会畅通无阻。来，喝酒，来，干！今天晚上终于可以睡个好觉了啊！来。小米怎么还不回来？你不知道蓝瓜现在情况怎么样了？一点消息都没有。别胡说，没消息就是好消息。万一蓝瓜发生不测，医院首先通知的应该是我们。蓝瓜怎么那么傻呀？你说那天晚上路过，这话可不能那么说。南瓜是为了保护破案的关键人物才负的伤，他尽到了一个刑警的本分，是我们学习的榜样。嗯，人呢，总是在危机的时候才能显露出自己的本质来。别看这小子平时嘻嘻哈哈的，可是他内在的责任感比咱们在座的都强。他这个人福气好，这次一定能够平安度过这个大劫。现在张国同死了，货车案和贩卖器官案的线索又断了，现在我真的不知道咱们该怎样侦查下去。哎，小敏，小敏，蓝瓜有消息吗？医生怎么说？来来来，坐下慢慢说。他现在已经被送入特护病房，小霞正陪着他呢。伤势有转机吗？医生说他是头部受伤，所有情况可能会有变化，有没有生还的可能现在还说不准。哎，我们当刑警的就得有心理准备，今天还好好的，明天说不定就光荣了。蓝瓜就是个例子。你别胡说八道，蓝瓜福大命大，不会有事的。小霞现在整个人跟疯了一样，不吃也不喝，这样下去我真的担心小霞会受不了。芊芊，芊芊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领取我爸爸的遗物。
差点忘记了，来，跟我来。坐会儿啊，把这个留给我就行了。你对一下清单啊。谢谢。要是没有什么误差的话，麻烦你在这签下字。如果没有别的事，我先走了。嗯，把这个留给我就行了。小敏，谢谢你。不客气，再见。再见。这不是想把我给吃了吗？我林木才也不是今天才投资搞股票，你们想骗我，哼，没门儿！林先生，合同上写的也很清楚，您也签名授权我们公司帮你入市，投资经理看市场效益好，帮你做了买卖，可没有人知道市况出现了逆转。所以，大不了把我户口里的钱全赔光了，我怎么会倒欠你们公司30多万了？白总，咱们也有一年多的交情了，你不该这么骗我。哎呀，我想你要是赚了钱，肯定不会在这大吵大闹吧？林先生，您说话也要小心一点。您知道我们公司一向都是按规矩办事儿，您要是继续在这儿出口污蔑，我会让律师控告你诽谤。我呸！老子的钱都让你们给骗光了，你还想恶人先告状？你尽管放马过来，看看咱们谁怕谁。你想耍无赖，那我看咱们没有必要再谈下去了。你欠公司33万7000元。这已经是不可能推翻的事实，我希望你能尽快想办法把这钱还清。我给你7天时间。我给你一条命，他妈的，要钱没有，要命有一条，要么你就拿去。冲动是不可能解决问题的，你还是先回去冷静一下。不管怎么说，你欠公司的钱一定要还清。你请林先生出去。林先生请。你他妈不是人！我们到法庭评理去。别拦我，我一定要在这把事情说清楚。放开，放开，放开我，放开我。你觉得会有后患吗？我们做手脚的时候很小心，我想不会有漏洞的。你看着办吧，要恰到好处，不要过火，你明白吗？哎，我明白。你吩咐下去，这段日子咱们公司要加强保安。是，如果没有别的事，我先出去。没事了，你先出去吧。哎，哎，博总，还有什么吩咐？你叫人把冯芊芊的登记资料给我复印一份拿过来。哎。
我们的实验已经进入了最后的阶段。你上次答应我的事，不能再拖延的了。要偷运那么多孩子出国，已经是很不容易的事情了。而且要把他们送到南非，那可真是比登天还难呢。你要合作，就得想办法。我需要多一点的时间。我就多给你一个礼拜。到时候，如果你再没有办法的话，我可要另外找一个有办法的人了。好吧，我一定会给你个满意的方案。我要赶回香港了，有消息马上通知我。小姐，你需要点什么？请问有没有这种佛珠手镯卖？有啊，是有这种符号的佛珠手镯。对不起，我们这里没有。这是自己雕的吗？你可以买回去自己雕上喜欢的图案。冰谦，这么巧，居然能在这里碰见你。杨小姐你好。你好，怎么你也喜欢这些东西啊？不是，我随便看看。其实戴佛珠挺好的，老人家都说能保平安呢。对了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我经常也喜欢到歌舞街逛逛，能买好多小玩意儿。你都买什么了？没有，我们家就住在这儿，下了班就过来逛一逛。你们家住这儿呀？那这儿这么热闹，你在家会不会觉得太吵？不会的，只要关了窗门，什么都听不见。哎呀，相请不如偶遇，芊芊，咱们俩找个地方喝点东西，聊会儿天怎么样？不如去我家喝杯茶吧。那方便吗？方便，就我一个人住。上次你帮我忙，我还没好好感谢你呢。你真是太客气了。那好，咱们上你们家去。嗯，走。请进来。对不起，我这地方小，请随便坐。你这儿的环境还是很不错的嘛，还可以吧。哎，芊芊，我听杜先生说你准备要离开登封市吗？对，我想换个环境。来，喝茶。哎，好，谢谢。坐呀。哎。我在登封工作一段时间，始终有点不适应。所以我肯定你是接受不了办公室的政治，所以要离开。你怎么知道？杜先生经常在我面前夸奖你，说你是一个非常能干的女孩子，肯吃苦，工作也很有表现。可是办公室是个勾心斗角的地方，为了个人利益，明里暗里都斗个你死我活。像你心肠这么好，肯定适应不了。杨小姐，你对事情看得很通透吗？我靠自己在社会上打拼了这么多年，对人对事还是有些经验的吧。那我以后一定好好向你学习。这我可不敢当。来喝茶。哎，芊芊，你离开登封以后是怎么打算的？我还没有考虑好。那你到我的进发工作怎么样？去进发？对呀。我对股票一窍不通，不行的。反正我的大门随时向你开着，如果有一天你要是对金融感兴趣的话，欢迎你来找我。谢谢你，姚小姐。你叫我金花。金花姐。哎呀，
我今天真是太高兴了。我也是。坦白的说，我也没什么朋友，平时上街呀、吃饭都是一个人，挺无聊的。那你有空的时候可以把我叫上。真的？嗯。我知道，一个人逛街的确挺无聊的，我也试过。这么说你也经常一个人逛街？嗯。这太好了，以后咱们俩一块儿去逛街，一块儿去吃饭，高高兴兴的，总比一个人孤孤单单的逛好吧。对。要到单位上班，晚上还要来陪南瓜，这样下去身体会弄垮。听话啊，你放那儿吧，待会儿自己吃。小霞，南瓜的情况怎么样？医生说他已经过了危险期，但是要醒过来，还是需要一段时间。小霞，南瓜是头中枪，能够活过来是九死一生，这是证明上天对他的恩赐，你应该高兴啊。我但愿这件事从来都没有发生过，但是他高兴。小霞，听得见还是听不见，我要告诉你，你一定要坚持住我。我和局里上上下下的人都等着你回来，要跟你一块并肩作战呢。还有，小霞为了你已经心力憔悴了，别再折腾她了，快回来吧。是等着你呢，南瓜。我以队长的名义命令你，一定要坚持住，挺住。白总，你不觉得在这个时候提出这种要求有点过分吗？假如您在我这个处境中，我相信您也会这么做的。在我这里，5%的分成已经不是一个小数目，而且你的薪水已经相当高了，你还不知足。
林木才没有自杀之前，这个收入我可以接受。不过现在情况不同了。我知道工商局找你谈过话，可是你……我所冒的风险比以前大多了，风险大了，收入也应该相对的增加。老实说，我提出10%的分成相当合理，否则我也没有必要冒这个险。好，我姚金花也不是一个斤斤计较的人，从下个月开始你的分成可以提高到10%。不过白薇，你要记住，我之所以让步是因为我看你还是个人才，我希望你能好好干下去，做出点成绩给我看。哎，多谢董事长，那我回去工作了。回去吧。阿强，你下午有空吗？那个张才这么一搞，让我公司白白损失30多万，生意也受到影响，我恐怕……你要当心工商局会找你的麻烦。是啊，还有公司老总也在耍花样。博伟怎么了？他要提高分成。是因为张才自杀的事情怕担风险，所以要提高分成。这简直是敲诈。贪婪是人的本性，他想借助这个机会多捞一点，我可以理解。金花，博伟暂时还有利用价值，你要想办法把他留住。你要知道，这个时候总经理辞职的话，工商局会怎么看？明白。还有，要加强公司账目的保安工作，千万不能有任何的闪失。这个倒不成问题，静发的营业系统非常周密，凡是做过手脚的户口都会记在另外一个操作系统上，跟正常的会计系统丝毫没有关系。小心行得万年船。对了，我去看过芊芊，他有什么反应啊？他对我倒是挺客气的，我相信我跟芊芊已经建立起了初步的友谊。很好，你一定要想办法取得他对你的绝对信任。很好。喂，老板，冯芊芊找你。哦，请他进来吧。请进。芊芊，来来来，过来坐。来，芊芊，有事找我。强哥。有什么话你尽管说。我是来向你道别的。啊，这么快一个星期就到了。是啊，今天是我在登峰工作的最后一天。芊芊，你真的考虑清楚了吗？我希望你能够留下来，就当过去的事情都没有发生。你看，强哥，对不起，我真的很感激你为我做的一切。不过我真的想换一下生活环境，做些自己喜欢做的事情。
好吧，那我就只有祝你顺心顺意，一路走好。傲